呼呼呼呼。来这边看啊，第一件事情先把模型给汇进来 ，Melvin 零一 Geometry， 我们先做 import。然后汇进来以后呢，我们先看一下讲义这边要干嘛呢？我们这边的第一个应该是我们就是这个 rig character 的启动以后啊，第一个你要点选模型，点选模型以后呢，再点这个按钮，再就是回答 yes， 它就会产生所谓的 guide。但是因为我们这个模型真的很多，但你要注意一下哦，像 Melvin 这个东西呢，它是很多模型其实不需要做 default 的，所以你可以把那个要 default 的全部选起来，就是会 default 的会形变的模型把它选起来就好了。好，再来呢就点这里，它就是说哇哦，其实有吗？好像没有，糟糕，我们这个模型好像其实不太适合这样搞，所以我是不是把它 combine 好了？我来试试看哈，把它 combine 成一个 mesh， combine 在哪里啊？ combine， 它就变视为一个，视为一个以后呢，我再点这个按钮，出来了。出来以后呢，我们现在打开 outliner window， outliner， 打开 outliner 以后呢，这样打开你会发现呢，这边这些 guide 有 pelvis。那 pelvis 的位置是这里吗？当然不是哦。其实你可以看到 pelvis 它有一个就是暗示你要放哪里的一个图片，所以呢，这时候你把它拉下来。再来是 spine start， 这边就是脊椎骨开始的位置，把它拉下来。这边看起来是大概是肚脐左右的位置吧。再来是 chest start， 大概在胸大肌的下方，所以大家抓一下位置。再来 neck start。在这里吧，可以。大臂也斜方肌，胸锁乳突肌在锁骨上方一些了哦。再来这个是 neck end， 还有是 head end， 这个 OK 吧？应该 OK 好。好，再来下一个要干嘛嘞？我们现在先调好这个位置以后，join next， 下一步。下一步以后要干嘛嘞？下一步呢，开始要做的是选模型的点，告诉电脑说这个对应的位置在哪里。可是你要注意一下，你的 symmetry 要设 off 哦。所以你看 next， 再来呢是 symmetry 要设 off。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切到 selection tool double click， symmetry off， symmetry 要 off， 记得对称，这是对称的功能哦。然后再来呢，你就看这个位置哦，大概是你的。大腿骨正上方，所以你这样选，再来是 next， 它就产生一个sphere 哦，然后再来是你的膝盖，再来 next，OK，、okay， 再来是你的 ankle， 这 ankle 的话呢，我觉得就切到透视图可能比较安全一点哦，也许你就 right view 好了 ，ankle 应该是在这个位置吧。然后切到 front view， 空白键按着不放，左键切到 front， 切到 front 的 control 取消。你这边呢 next， 这边又产生一个joint， 再来是在这个位置哦，这个位置大概是拉近一点好了。OK， 在你这边这一段教学你可能会看得觉得很厌，因为它就重复哦，大概是这个位置吧。OK。那你可以开那个 look at selection 哦， look at selection， look at selection 这边 OK， 好，这边呢做一个 next， 这边产生加一个，然后再来是你的那个脚的那个大拇指的位置哦， next OK， 再来是你的 shoulder front， next， 再来是你 elbow。Next， 再来是你的 wrist。Next， 切到你的 perspective， 这是你的那个你的 thumb 的
根部哦，所以你自己要小心一点选 next。但是这边 next。好，这边呢，我要先存档，因为我害怕它会当掉。哎，好，这边呢，再下一步是create a rig， 然后再是 auto skin 跟 auto IK 哦，所以这边就是 create a rig， 所以骨架就做完了。骨架做完以后呢，现在把 display 里面的 animation join size 点一，那刚刚说第一件事情是 create a rig， 第二件事情是做 auto skin。那 auto skin 完以后呢，其实你要怎么确定你的 skin 有没有问题呢？这个时候啊，其实你要你可以看到这个 Smart Skin Paint， 它的使用方法，我们这边先点好了 ，Please select a joint or mesh。OK， 这边就这样子好了。有，那我们现在呢可以看到，就是说我的 joint， 我可以选一个 joint， 比如说像这个 joint 好了，这里好了。这个是 Melvin 01 Geometry Head 1 Left Arm， 那这边呢你可以看到它的 Rotate 本来是 SYZ 都是零，我们先试试看做连 Rotate。 OK， 所以现在发现它的问题是在哪里，这个地方它不应该会影响到这边的权重，所以你应该要选到这个 Geometry， 利用这个，然后再来呢去找你的 Shoulder。这个时候就很讨厌了，因为一堆字看起来就很烦。对啊 ，Forehand hand shoulder 在哪里 ？Search shoulder。哇，这又要打那么多东西，星号。哎，没有哦，不然我直接选好了，我这样子直接点选，然后它这个名字我直接拷贝 ，Ctrl C， 再来是用 Pen Skin Weight， 直接找，哎，它找到了，哎呦 ，OK， 所以现在呢是这个权重呢我要处理的话 ，Left On， 我现在选取哦，我这边呢应该要做的是 Scale， 就是把权重降低 ，Scale 权重降低的话呢 ，Value 呢我现在设 0.9 好了。然后去刷这个我不觉得不该形变的地方 ，B 按着不放，加滑鼠左键按着不放，去涂它，因为这根关节其实不应该影响到这么多地方，所以它现在就是用这个方法去刷掉。这个有点可怕，所以这边是不是用 smooth 啊 ？smooth 好了。
所以头有点大，然后再来是 8 好了， 8加 value 加 0.1 好了，加在这里这个位置。嗯，好多了。这个我完全看不出来我在干嘛，我看一下哈。现在再选一次模型，然后再图，再切到这个工具。好，这根关节应该对它影响不要这么大，所以我应该用 scale 乘以0.8 好了 ，OK。OK， 把线涂的比较均匀一点，这边也是，哦不行，这个不行了，然后再来是 smooth 平滑，这边可能也许做 8 吧，不能 8。要 scale， 好，再来呢就是你要去镜射哦，怎么镜射嘞？刚涂的这个东西呢，你要镜射的话，我们看回到讲义来这边，回到 skin， 我这里面有没有写镜射啊？哦，这里镜射，这个是 smart skin weight mirror。好，所以像你刚刚在这边涂完以后啊，你在做这个东西的处理的时候，你可以按这个按钮。镜射到另外一边去，因为你可以看到这边是不是就是乱七八糟，对不对？就镜射，对吧？它就过来了。好，接着呢，这根关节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 rotate z 规定。OK， 再来测试看看别的，这应该不会有问题了。这一看，这问题大概不会很大。我们现在就修问题比较大的地方就好了。有这么可怕吗？还好吧，我看。好了，这个有点可怕了，我承认这个。所以这个要怎么办呢？这应该是它的权重，我想想看哈，一样使用这个功能，然后呢，这边的权重也许应该是影响要弱一点，所以现在选到这个关节。这个关节，这个关节有出来吗？这为什么还是 left arm 啊？这个关节应该是叫……对啊，这个关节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啊？哦 ，OK， 好，出来了。好，再来呢，就这样子涂。对的，这边涂。好，再来呢，就把这个名字给贴上去。嘿，哎，完全没影响啊，骗我。哦，有 ，OK， 好，所以这边呢，它的影响要减弱，还是要加强？我们试试看好了 ，8 多少？数值是 0.1， 这边开始刷，有没有？它现在看起来正常的，有没有？好，那再来呢？你可以稍微做一点 smooth， 再 8 一点好了 ，8 本来是 0.1， 0.05 好了。这边好像也可以再 A 的，就是 A 的，好像不应该是这样。Ctrl Z， Undo， A 的不行，那是我看一下 A 的是 0.05， Scale 是 0.9 好了。就这边现在涂一下，哎，这个正常，有正常了 ，OK。好，再来呢，我们要做镜射啊。镜射的话，就回到这里来做镜射 ，OK。所以这个也好了。再来，我们回到这个关节，我们现在看它的 rotate 归零。接着是膝关节，这样没什么问题。嗯，脖子会有问题吗？好像也没问题。还有什么可以测啊？这没问题啊，没有太大问题。这边呢，没有问题。OK， 好，所以权重大概算是处理完了。接着呢，我还是要先做一件事，就先是做 increment step， 然后再做
Auto IK， 所以股价控制器就出来了。好，先做到这里喽，好不好 ？Look, man, save， 然后画面还给你。